韩国团体 Big Bang 的成员胜利的丑闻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先前传出他经营的夜店有吸毒、群殴丑闻，现在则被爆料他开设的投资公司提供性招待，甚至还指明说是台湾客户要来，希望能好好款待投资方。不过，经纪公司第一时间发声明否认，强调是造假的讯息。Big Bang 的胜利投资开设的夜店 Burning Sun 的高层主管被警方带回警局，厘清吸毒疑云。不过，胜利的丑闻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现在被爆料，他曾经开设的投资公司为了招待投资人，竟然提供性招待，引发哗然。韩国媒体2015年胜利和公司合伙人对话截图在网络上流传曝光，胜利当时下令要预约江南大型夜店，因为有台湾的客人要来，甚至叮咛同事要好好做，不要有任何失误。同事回报进度后，胜利又补问一句：有找好女生了吗？尽量找会常去夜店的女生为主。似乎是为了满足台湾投资方而提供性招待，不过胜利的经纪公司 YG 发声明否认，表示对话截图是虚构伪造，并非事实。不过 Big Bang 另一位团员 GD 也被丑闻缠身。去年2月入伍的 GD 目前已经服役11个月，和他同期进军营的都已经成为上等兵。不过 GD 因为请了100多天的假，等于1/3的时间都不在营区，因此到现在还停留在最低阶的1等兵，却还能继续休假，被外界怒批享有特权。GD 所属的白骨部队澄清，他休假都照符合法规，并没有问题。